19和下沙的天津承担着流域75%的洪水下泄任务，设于天津滨海新区的子牙新河防潮闸是天津三个主要的洪水入海通道之一。我们看到，目前这里的三个闸孔已经全部开启。那么，洪水多久能彻底排完？防潮闸何时开启和关闭？我们带着这些问题采访一下工作人员。子牙新河呢，现在是河北省的主要泄洪河道，它流域呢经过这个苍耳市的县县，然后河间市、青县。 到达黄骅市的齐家坞镇，直接流入咱们滨海新区太平镇，再流入咱们这个滨海新区的古林街道，在古林街道海口枢纽入海。河道的全长呢是143公里，然后设计流量呢是600立方米每秒。现在咱们身后呢就是子牙新河的主槽挡上闸，平常呢它是关闭的状态，它起着一个这个排洪排力蓄氮挡潮的作用。平常它关闭的时候呢，上游河道水位高的时候。 咱们要利用下游的潮位低的时候呢，将挡潮闸开启，排水，然后呢宣泄洪水入海。当海潮的潮位呢高于上游的河道的水位的时候呢，咱们将那个挡潮闸关闭，防止呢海潮海水倒灌，就是这么情况。这次是什么时候开启的？这次呢是7月28号开启的，因为上游的流量呢比较大，上游的流量达到380立方米每秒了已经，它的水位呢始终是高于海潮的潮位。 所以说，咱们这个挡号闸呢，现在是全时全天开启宣泄洪水入海。那预计我们这一次闸口什么时候关闭？泄洪什么时候完成呢？现在根据上级启用蓄滞洪区和泛区的情况呢，基本宣泄上游蓄滞洪区和泛区的洪水，将在20天到30天左右才能消退。所以说呢，咱们这个闸口呢，始终属于开启的状态。 介绍一下这边为了此次洪水安全下泄入海，我们指挥部这边所做的工作。第一个，我们加强值班。我们这个建立了这个八支突击队，这个225名干部党员全部在职在位，保持始终保持这个战备的这个热备状态。这个第二个，第二个呢是加强24小时巡堤，不间断巡堤，这个巡水、巡情和巡堤的加固情况。这个出现隐患，我们及时处置。 目前根据这个洪水的流量来看，我们在这个堤坝也好，这个我们这个人员的热备状态也好，热情极高，这个有信心、有能力，这个打一场防洪防灾的这个遭遇战。我看您现在肤色晒得非常黑，咱们这个巡堤任务是不是也比较繁重？是我们这个4个组轮流交替进行式和定域式来相结合的方式。 来这个进行巡堤，定时就是我们分段，第二次分段，每个组有移动组，有固定组，来进行交替巡，防止在这个查到隐患当中遗漏隐患点位。我们巡堤的这个位置啊，是在子牙新河这个入海口附近，在这个位置大概有200米左右，主要的就是。 巡查巡视，现在新筑的这块大堤有没有漏点，有没有渗透，有没有管容的地方，目的呢，就是为了保证我们这个子牙新河两岸的村民居民的这个安全，让这个洪水呢安全的过境，安全的入海。